一款搭载了 DeepSeek 和豆包模型的学习闹钟。你好，波比。听写语文第3课识字表，识字听写就要开始喽。徘徊的徘，徘徊的徘。播放语文第3课。3月使故乡明。播放英语第2单元。So when did I? Yes, hold to. 倒计时10分钟。计时开始。播放《三国演义》。小朋友们好，今天带来的是《三国演义》的故事，第1回桃园三结义。帮我设置明天早上6点的闹钟。设置成功。30分钟以后提醒我做作业。设置成功。祖父的言子这篇课文主要讲的是什么？这篇课文主要讲作者回忆童年。